在福州吃一顿又能烤又能涮的大餐，人均竟然不到60多，就藏在达米路美食街2楼，能吃火锅又能吃烤肉，完全不用担心跟对象意见不合。老板也是我见过最实在的，肉都是装的满满一盘，就怕你吃不饱。像秘制肥牛还有秘制上脑都有提前拌过，烤到滋滋冒油，不用沾任何调料就特别好吃。还有必点的秘制五花肉，烤到焦香一点，再下入老板东北打的回来的酸菜，那口感真的一绝。还有涮锅也必须安排上，爽脆的毛肚还有老豆腐都是推荐必点，再涮点羊肉也是真的不错。最后的秘制烤鱿鱼，就算吃撑了也得试一试。